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存隐拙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诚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真表真结生，根源佛所应，该业寻之我不能。摩尼诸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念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褐，道则心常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五尽，力勿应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疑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彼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二眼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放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任力？通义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很杀诸佛体皆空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之却微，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绕毒药也闲闲。我思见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汝仙。生几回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生，于诸龙乳而忧喜。入深山度难路，层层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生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炷香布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势力尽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风月吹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波解补息，两孤金还孤立地。
如名利利，是标行虚事词，如来宝藏心中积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应彻周沙界，万物生罗隐现中，一粒圆光一颗非内外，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，气有左空并亦然，还如必逆而投火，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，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回子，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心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悉金刚眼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，正法雷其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，云相处踏论无边，三尘无性皆空物，皆行物，雪山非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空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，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处去逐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非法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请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，不可灭，不可毁，不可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狭隘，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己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莫得，莫说时莫，大师门开无用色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勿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，见立宗旨，明明佛舍潮汐寺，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新天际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全部空空，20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横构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，揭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往，
岁若在心，将在身。不须愿速更由人，欲得不遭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论。旃檀林，赞叹里无玉无杂树，玉密生成狮子柱。静静人间独自由，左禽飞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兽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干诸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不人情，有理不觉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米，失之千里。是则荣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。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任觉虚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。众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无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孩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指违法枉施功，根净法中须孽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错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终生年终不坏。永失患众无生，早时成佛已经在。狮子吼，无畏缩，身出懵懂顽皮谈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扮银纱，玻璃银光真最解。维摩大师顿足矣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檀沙业无尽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慧身未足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檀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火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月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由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
今为为君君节。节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观慈悲大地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请诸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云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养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女刘淑萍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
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回向于向于十十方方无形无形大德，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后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慈悲做主，月会菩萨月慈会悲菩萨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祈求争止战争止息，息，世世界界和和平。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祈求风调雨顺，调雨顺，国泰泰民安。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圣慈昭慈昭格格采纳采纳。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南无来下当来生下弥勒生弥尊佛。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当来生下生弥弥勒勒尊佛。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当来生下生弥勒尊佛。尊佛。好，那今天后学就学习到此。那谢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简显大德，大家晚安。谢谢淑萍讲师为我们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浅显大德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，谢谢你们哦。很优秀的浅显晚安晚了，安，晚安。红坛曲晚安，红领任晚安，杨浅显晚安，很优秀的浅显晚安。来，是的，很优秀的浅显晚安。蔡浅显晚安，杨浅显晚安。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